的电脑。生气地说：“哎，这个我绝对不接受。”
巴黎气候协议的一个期的那个数据，我就感觉就是有点可笑，就是怎么可能我们在外面搞了那么多工厂都不算吗？就是我们如果我们不解决这个个人这个出行，美国的这个它是爸一辆汽车，妈妈一辆汽车，这寸步难行。对，就是大家的这个依赖的程度真的有点夸张，是反的，就感觉我们的环保法律变得越来越严格，不断的在把这些工业扔到别人国家，我们不断的在推卸责任，我觉得这个事情真的很丢人，所以还是来到了这里，要在这里做这个环保行业，我觉得是更有意义的。我喜欢它。嗯。